兴心丸30款2丸，这因历史上足重视的。功能开心解能，绝对失恋失意，输囝无面啊！可怜人播啊，历史上拢可怜人播，虽然袂使超过50，但是伊厉害。这个这个公煞屁事，加减输外煞买，表示咱够好去啊！啊，咱输一个收千几块，艰苦规暝困袂去，你知恁来去吼来。消气丸吼，消气丸专治受气久炎袂食风，加几插大真歹受挫。减治分期难消，气难平，突然会规巴肚。这6包你会记他，这厉害！恁社区做药啊，内底讲广告药啊，伊这脉络还有关联，你知道？啊，佮甲咱其他时代的气质出来，好来。拍规你讲，我要求叫人骗你啊！我大量话我说我被宰了，是啊，这一粒1块呢。那个梅山咧，听啊大罐，一粒1块，2粒2块，拢啊5角，佮掺点飘纸的。长山过台湾，心肝结过，苦杯的苦茶糖，乌鸡丸、罗安果2杯糖，金光变变酸仔糖，伊这药效有对应哦，厉害。哇，这是厉害呢，我叫互骗你。咱看另外一是啥物糖啊？因为都无稀可啊，所以咱做糖啊尔。而且但是艺术足好诶，3块卖36块吼。另外我拍开讲，喏，咱肉粽就一粒1本20卖25，叫讲干香啊贵，哇吼，你可怜啊，来。大补丸同款是人参糖，热心丸共咱罗安果2杯糖，消气丸共咱苦茶糖，用3款的糖仔做8款的包装。细包的2款，中包的3包做1款，6包做1款，所以用3款糖仔做8款包装厉害无？这抱歉个鼓励你。你若骗了，你搁甲宣传甲厉害吼。啊，这着爱甲商界面着爱讲，因为。应该你就较出来就介绍，做开出来上咁就爱介绍，人这就厉害。伊凊彩甲咱定这吼，人有我就讲，伊甲平心去的老师有我就讲，因为我老师郭老师我甲你讲，这是阮这个社区吼，环保节能吼，国际自动销售指引系统。我啊，那较长，伊讲对，伊我讲你讲一下，环保节能国际自动销售指引系统。那按你讲好来，我先解说环保节能第一无差别，来，过来讲国际面顶有英语，面顶有英语，销售跟指引系统，指引我知了，你自动销售，你讲你爱来我介绍一下老师来，你有看到无？这小工啊，这现场行小工啊，这写一个 DIY， 伊讲大较戆就知影 DIY 才家己来，所以喺现场家己行的就对好来，这伊有卖乌链对卖乌链伊才有写。这有卖乌链嘛有，乌链，伊这有写英语，全世界捌英语的啥，美国人甲英国人对不对？所以因会念，但是伊写英语或者写啥，我甲念无过听。伊这英语写 G 看乌链，甲大陆共款吼，大陆你若有无？你个电塔边吼有迄红色的，有一个白色的写电，伊还有写中文，有电无尽，有电无尽。中文你看有无？伊还有英语嘛有写英语的，但是你英语甲念起来是有电无尽，当电死就毋知是啥。你知伊就是超工用这样了。你去当去念哦 ，Z come Olen，Z come Olen，Z come Olen， 迄较臭耳人Olen背就会背起来，天打落厝。伊讲英语讲10块钱，就10块钱。伊讲一个月上加卖2000几支，伊经验甲讲要倒大。因为迄2000几支，伊若讲要提升啦，加2万啦，1块钱。因内底开始发展得足好，所以因开始做包瓜。上天使哦，配合的来 Q 来油就较低，2坎出名幸运茶，下了一杯煞一杯，2坎欢迎你来坐。这是对因社区的介绍，因社区内这有幸运茶，来一拍开，一支乌链3轮外，这用遐用个翻厝的有遐甲吊伫壁顶。一支3链一支乌链3轮外，一支小卷8支哈，香到美国行来看，食到发财做大官。伊这个四句啊，这个包瓜叫做乌链店，乌链店乌链店好在各位，这一地咱读笑一个，读甲煞30秒，笑一10秒，佮开讲一个佮10秒，行要到另外一地10秒，总共开1分钟看一地。老师那我敢讲，你要发展休闲产业，你们要记得，停留1个小时，你要准备厕所。停留2个小时，你要传给人家出岛，什么要说传给人家出岛，叫中岛了然后
停留5个小时，我们要给它传去捆，这边是传去捆，传收在红捆，还有民宿，所以人可以停留偌久，伫你这消费偌久，这是不变的铁则。所以他为了让客人能在机场停留较久的，所以伊甲这拢定伫遐，叫大家全社会的居民去做创作。伊即马目前几地你敢知？870地。听讲有一个大学生为了要写这专题，佮爱伫平湖乡留级1年。870地你袂刷，老师我来帮你刷，你知影啊？所以讲，你讲你看咧，你有创造你在地一个机会，包括囡仔会起来画，因就摕来做商品哦。这明信片一地卖安尼社区赚10块啊！来，咱做伙念，恁看有字啊！来，主角者来，你卖着来，做伙来，要结束啊！来，咱做伙念来，主角者爱大囝，穿红裤，伴书囝，买小姑蛋。哎，袂歹，12点以后，这个声才会落出来啦。蓝鸟啦，哎呀，哪是个鸟？英语有叫 bird 啦，嘿啊，bird 就是查甫人来报啦，吼，对啦。啊，这囡仔个巧，这一地卖偌济卖60，贵吼，真贵。你伊出来一阵婆瓜阿婆甲婆瓜阿送伫遐看这图，伊画这图有用意哦。你毋捌字，你用背。背了以后吼，你伫遐卖，你伫遐当班伫遐卖，一地卖60块，人家手还袂闭着，伊就叫伊随甲叫来，放伫哪底念，叫伊哪底念的过程袂超过10秒。这一地卖60，社区的成本10块银，卖60块可以社区甲摕10块转来，10块搁做，另外10块做公积金，其他40块当工卖当工分。一个学生最高纪录卖210地。迄天8000时跌好时拢百票跌咧，甲你是去遐骗2个讲，即个台面太我，伊老人年纪迄个月读起啊，所以讲因拢安排独机的，安排较弱势的去遐做，开创着遐个生意，哦，做一个另一个弱势。啊，我讲社区内底你遐传出一趣味的物件，哦，刷长这袂歹，但是你敢有在带的过程中，敢有趣味的物件好啊介绍。啊，你棒棒上敢有口管好，再来讲着地梅啊啥，你们有没有特色？你敢有过往敢有啥物甲恁囡仔是条记忆？你我著伫新闻记啊写，敢有？我甲各位讲，阮一定是买啊刷10架。若甲春假，雨在落时，阮要放春假，人是欢喜甲我一片面带，因为用机去山顶顶伫遐，虽然阮拢无咧捌，阮家掠个买啊包，但是迄个过程是，迄个。产业的记忆是饮食体验，北破手咧，你伫社区内底安怎做？你过往有啥物传说？